白内障手术后水肿有几种类型？因为我们眼部的结构有很多种啊，有角膜，有视网膜，那到底是哪个位置发生了水肿？首先要搞清楚。当然，最常见的白内障术后的水肿是角膜水肿。我们都知道，这个我们做手术的时候是需要一些能量来把这个浑浊变硬的晶状体皮质会击碎吸走，在这个过程当中，能量一定会波及到周围的组织。如果患者做手术的时机过晚，这个颌块太硬，那么医生在做手术的时候，他需要的能量就比较大。这个时候播散到周围组织的能量也会比较大，这些组织呢就有可能会耐受不了这个能量，从而出现呢一些反应。比如说角膜内皮，它可能受到这个能量的影响，会有一过性的功能障碍，那术后就会表现为角膜水肿。但是因为绝大部分角膜水肿都是在几天之内可以就是自然的吸收缓解的，那么患者在几天之后就可以获得清晰的视力，这并不是很大的问题。还有一种水肿呢，叫黄斑水肿。患者呢，如果又有糖尿病或者其他的炎症性疾病，那么他术后出现黄斑水肿的风险就明显的高于没有这些疾病基础的人啊。那么黄斑水肿相对难治，黄斑水肿对视力影响也非常大，这个就需要眼底大夫介入来帮着一起处理。